现在是晚上的9:05，我们正在打扫家里。彤彤在清扫地机器人 iRobot 萝卜。我们是有证据，有在运动，有在打扫。对，我们不是只是随便说说而已。不是随便说说的，彤彤每个礼拜真的都有一起扫，对不对？扫了非常的久，然后差不多一扫都会扫一个小时、两个小时。差不多30到40分钟了，也没有到一两个小时了。小孩的时间都过特别快的。小孩在做事情的时候，感觉时间特别久，对，玩游戏就觉得时间过很快。你的意思是这样吗？小孩的时间都过很快。好，然后我老婆在这边，我看一下哦，她在这里，老婆正在擦东西。我想说有时间把这边清一清。好、这边还是给彤彤。然后小宝的东西看是要放这边还是放那边，因为小宝的东西一定是我们自己拿，不是、不是他拿吗？对。然后我在吸，我在弄沙发。沙发我刚刚弄完，很蓬。然后我现在刚刚整理到这边之后，因为我们家买了这个 Switch 嘛，然后它的控制器有非常多个。那控制器千变万化，大家有玩就知道，可以两个分开来用，也可以装在一起。那我们的军火库，千变万化吧？对啊，就是我只是一个形容词啦，就是说它的用法有好几种。然后我们的军火库这边其实已经满了 ，Xbox 360的、PS3 的、Xbox One 的、PS4 的、Wii 的控制器一大堆，已经满了。那个其实要再塞进来很勉强，我没有试过，可是塞可以塞得进来，但是塞进来之后就很挤很难拿，所以我刚刚就是在烦恼，要怎么样收纳它，收纳真的很重要。最后啊，我就是想到我们有一个这个就是座充控制器的座充，我想把它接在这个位置，现在把这个过程记录下来。把它接在这个位置刚刚好，我刚刚试了一下，放在这里是刚刚好的。然后线的话就从这边，它现在垂下来，我把它拉到这边，从里面走，接到这个 Switch 的底座上面就可以了。先把游戏拿下来，这样子，这样应该看得到吧？对，从这里走，底座这边就有，它底座这里就有提供几个 USB 嘛，这边有两个。这里有两个 USB， 然后打开之后，这里面还有一个隐藏的 USB， 里面还有，所以我可以这样子走线，我先把它拉起来。我先把这个束带拆掉，束带。大家看一下，它插好之后，这是我刚插的 USB， 这是 HDMI， 这是电源 USB HDMI， 然后盖子这样子盖起来之后，线就很整齐了，站好。然后现在就是这个线顺一下，然后顺到从机器的后面走，有点挤耶，但我等一下应该还可以。从机器的后面啊，不够长啊，伤脑筋。等一下啊，那我把 Xbox One 调整一下。其实 Xbox 下一代 Series X 又快出了，又更小台，到时候这台就可以收起来了。等一下，坏掉的 PS3 啊，坏掉的是 PS3。电视没坏啊，电视我们常常在玩啊。你其实搞不太懂，没关系啦，你知道怎么玩就好了。三，我其实搞不懂，四跟三我搞不懂。你只要知道怎么玩就好。但是是那个史莱姆的吧？对，四是史莱姆的。第十是
金属是 M 五。然后三十那台在 V 五旁边的吗？三十下面这台黑色的，三十下面这台黑色的，这台是三，它这边有写个三，三。名字很容易忘记。这里有写三，你看到吗？然后这里有写四，哦，然后 Xbox 360，它的下一代是 Xbox One。然后年底又要出 Xbox Series X， 它的下一代。就是360是第二代了，第一代我已经收起来了，360是第二代了。Xbox 系列的第二代，这是第三代了。嗯、然后第三代，第四代也要出了。第四代也要出了，对。这个线我没有办法走得很。这个线我没有办法走得太漂亮了，这样子已经极限了，因为它不够长。不过还好，还好，因为这个主机是黑色的，然后线也是黑色的，然后后面有影子，光只照到这里，后面是影子，所以藏在稍微里面一点就看不太清楚了，就融为一体了，黑色跟黑色融为一体，大概是这样。从侧面看一下侧面的样子是长什么样子，侧面的样子我还是看得出来。然后主机放上去。我们的主机啊，这样子放上去、嗯。我们的主机基本上不太会离开这个底座了。我们99%的时间应该就是用电视模式玩，因为要跟小朋友一起。对，不一定啊。如果妈妈坐月子，或是我们过年回南部，然后或者是去哪里玩旅游的时候，有可能会带着，也是很方便的。我就决定摆在这里了。然后我现在就可以把这个。手把平常不用的时候就可以放上去，因为感觉蛮实用的。对，蛮觉得实用啊，因为放上去兼收纳，兼具收纳跟充电。所以可以再放两组哦。还可以再放两组，就是把这上面的这两组也拿下来。我可能要用两只手。不用一把啦。不用一把，给你拿好了，好不好？你会拿吗？反正它是满电的。它是满电的。要按住后面有个小按钮。你练习一下，好。然后你充电用完了，我们就把那个按钮朝前面哈，上面朝前面比较好看。对，你就养成习惯，它这个只要放下面就好了，我帮你扶着。你没有卡到，你要注意看它这边有一个沟槽，它不是从玻璃的地方，它是从下面这边。好，有。好，你再另外一个，在这里。你萝卜撒好了，撒到一半听爸爸在介绍，很有兴趣就跑过来了。对，我们有四个手把，它只有擦黑色的地方好。好，然后打开这个开关，它就会同时充电。打开吗？打开，有哦，充电还会发光哎，很美哎。这边是红光，这边是绿光。红光应该是表示正在充，它还没充饱；绿光就是表示它满了。因为我们刚刚这个一直接在这个主机上面，接在主机上面的时候就表示在充电了。我们就这样摆着。可以充电呢，对啊，那充饱了都变绿光，就可以把它关掉，还蛮漂亮，蛮实用的。然后我们就不用把它一起收在那个冰淇淋桌这个桌圆筒桌里面了，就可以充电了。然后又可以充电，又可以收纳，很漂亮。对，这样子摆着。我帮忙你一下。好，谢谢。你这样晚上不要使出全力哦。好，我这样摆刚刚好。我不会放水的。这样摆刚刚好。你也不放水，看看你的。这样子的力道有多少？好，很整齐、我们这样摆很整齐。但是接下来 PS5 要出 ，Xbox Series X 要出，要再烦恼了。哎、欸，彤彤，这个萝卜的三，这个三可能真的要收起来，要不然新主机就没有位置放了。我们拉远一点看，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的游乐器的主机柜，阿宅的军火库，这样就很好。很好看，对不对？我终于搞定了。但是还有一个问题，就是这两个是进不去的，这两个是进不去的。我想说，就真的先放在这里好了。它后面有一个隐藏的，为什么？先暂时啦，藏在后面。我有个方法，就会忘记它。不会忘记啦，藏在后面比较好看啊。就是你可以和那个游戏片一起插。插游戏片后面吗？也可以啦，但是我觉得先放在主机后面啦。如果看不到它，你就把它挡住了。就是要挡住才好看啊，因为那边都是游戏片，这边都是主机，这样从前面看就很干净啊。嗯。所以你这样看就看不到它，你就一定要在它模糊自己才看得到，你就会忘了它。
不会忘了他，不会忘了他，你放心。好了，就跟大家分享到这边，我们的军火库。祝福大家健康、平安、快乐，大家拜拜，彤彤拜拜，快点去继续打扫萝卜了。你扫好了没？我要继续吸了，我要继续去吸床了。你被吸引过来了是不是？从正面看是这样子。对啊，我拍各个角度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就这样。